江小姐，您的新郎究竟在哪里？婚礼还进行吗？大哥，江雨薇，你别等了，行舟哥哥他们不会来娶你的。陆昭昭，怎么是你？江雨薇，你这个大小姐在他们心中也没那么重要嘛。只要我招招手，行舟哥哥他们就会毫不犹豫地抛弃你。江雨薇及墨家3人，万千宠爱于一身，如今却被当众逃婚。我看这海城，以后可没人敢再娶她了。我娶。请问，你愿意成为我的妻子？我从来没想过被当众逃婚这一天，居然会跟这个叫顾凌寒的陌生男人闪婚了。江姐，我们的婚礼你想定在什么时候？越快越好吧。7天后，我来接你，为你办一场最浪漫的婚礼。嗯，好，那你注意安全。听着海市蜃楼那些承诺，谁都转变过。听着蜜语甜言那些情话，原来结婚是这么容易的一件事。妈妈，我们喜欢雨薇，收养她当我们的妹妹吧。妹妹，以后有我们3个保护你哦。妹妹好漂亮，想等会就要嫁给我。不要嫁给我，是我。二哥，三哥。看我怎么整你，江雨薇！阿哥，哥，你快醒醒！阿哥，快醒醒！阿哥，昭昭，是你救的我们，你坚持住，救护车马上就到。救大哥的明明是我。薇薇，久等了，我们刚哄好昭昭。反正我们都已经错过了，婚礼的事以后再说吧。别以后了，再多等几年吧。正好让他好好想想，以后究竟和谁结婚。不用想，我已经结婚了。啊？薇薇，你是不是吃醋我们照顾昭昭，才故意刺激我们的？当年要不是昭昭，我们早就没命了。你都被我们宠了10几年了，让他怎么了？江雨薇，现在整个海城的人谁不知道你是我们的未婚妻啊？除了我们，有谁敢娶你？你还买着假婚戒来欺我们是吧？7天后就是我的婚礼，欢迎哥哥们前来观礼。好呀，我倒要看看，7天后有谁敢娶你？周昭，怎么了？行舟哥哥，你们在哪呀？我要吐血了，我好怕。我们就出去扔个垃圾，现在就回去。对，昭昭，你别怕，我们马上回去。走。
越再后，他们就开始肆无忌惮地偏宠陆昭昭。只要陆昭昭一句话，他们就把我关在院子里淋了一夜的雨。你居然敢推昭昭下楼，你就给我在外面好好反省。算了吧，遇见最危险的他，怎么都不能够。你们为什么把我给你们织了3个月的围巾送给一条狗？一条围巾而已，那冻着招招狗怎么办？微微，昭昭，昭昭，我的腿腿怎么了？腿怎么了？好像骨折了。我们要送昭昭去医院，你自己想办法回去嘛。走走。你们之前每一次的抛弃我都忍了，这一次竟然连结婚都能抛弃我。从此以后，我江雨薇与你们桥归桥，路归路，毁约作废。昭昭，这个是墨家的家传碧玺，今天我们就送给你了。来，谢谢行舟哥哥，昭昭一定会戴一辈子的。妈送给我的碧玺项链，我一直小心翼翼地放在保险柜里，怎么会在陆昭昭身上？昭昭身体不好，这个碧玺有辟邪镇痛的作用，给昭昭戴刚刚好。还有，你保险柜那些首饰，看你平时也不戴，我们就都送给昭昭了。你们怎么可以这样？对不起啊，大小姐，你要是不愿意的话，我现在就摘下来给你。昭昭，你不用给他，我们墨家的传家宝，我想送给谁，就送给谁。哦，对了，昭昭，再过2天就是我们认识521天了，我们准备为你举办一个盛大的庆祝典礼。我专门为你预定了海外城堡，到时候我们一起坐私人飞机去那儿庆祝。昭昭，这个是我从法国特地给你定制的水晶鞋，到时候一定要换上。谢谢哥哥们，你们对我真是太好了。不知道我有没有记错，那天好像也是大小姐来墨家第10周年纪念日吧？你们给她准备了什么礼物呀？最近光顾着忙着昭昭的纪念日了，没顾得上她。微微，这辆车已经闲置很久了，就送给你当做补偿吧。一时想起的补偿，我不需要。我知道，昨天的婚礼我们没到，你生气了。不过你不也撒谎说你结婚了吗？咱俩就算扯平了。看来是平常我们太惯着你了，你不要，我们就给昭昭。谢谢哥哥，哥哥们送什么我都喜欢。微微，我回来了。妈，你怎么回来了？妈，您不是在国外疗养吗？这才1年，您怎么回来了？我不是回来等着抱大孙子呢吗？既然莫夫人回来了，那你们一家人团聚，我就先退下了。你走什么走？都是一家人，留在一起吧。对啊，昭昭，你身体不好，就坐下吧。
你们什么时候关系这么好了？他们的关系一向都很好。薇薇，你想好选谁做新郎了吗？薇薇，我派人送了聘礼过去，希望你会喜欢。预告。请问哪位是江雨薇小姐？请问哪位是江雨薇小姐？我就是。薇薇，这是什么情况？妈，我已经和别人结婚了，6天之后举办婚礼，到时候邀请大家都来参加。什么？莫老夫人好，我是顾总的助理，这里是顾总送给江雨薇小姐的聘礼，100套婚房，100辆婚车，以及88套顶级私藏首饰。同时，还有顾总送出的999亿礼金，寓意江雨薇小姐与顾总的婚姻长长久久。谢谢陈经理，替我跟顾总说一声，聘礼我很喜欢。江雨薇，为了离婚简直无所不用其极啊！居然找演员假装送聘礼。江雨薇，你撒谎要有个限度。你知道999亿是多少钱吗？墨家所有产业加起来都没这么多。菲菲，结婚这种话怎么能乱说呀？妈知道你对行舟他们的感情，你怎么能跟别人结婚呢？我曾经确实笃定，以为我会和他们3人中的其中1人共度一生，可如今我不会了。不管你们信不信，我真的结婚了。大小姐，这些珠宝我在新闻上看到过，确实是来自海外的孤品，而且价值不菲呢。你这位顾总一定很有实力吧？这些聘礼居然这么贵重，看来我这个闪婚老公的身份不凡。我们这是平日里对你太好了，居然拿我们的钱买假货去演戏。你再不改改你的性子，结婚的事情我们恐怕要再考虑考虑了。你们爱信不信，这些东西我马上就拿走，不会碍你们的眼。张总，菲菲，昭昭，你故意的！大小姐要为难我，我百口莫辩。那我跪下给大小姐磕头道歉总行了吧？昭昭，你又没做错，道什么歉？江雨薇，你太过分了，赶紧向昭昭道歉。昭昭单纯又善良，怎么可能污蔑你呢？谢谢哥哥们，但是我不想你们因为我而吵架。既然大小姐容不下我，那我走总行了吧？江雨薇，就算是昭昭办的你不过磕破脸皮，有必要赶他走吗？昭昭要是有事儿，我饶不了你。你们，菲菲，菲菲，你流血了。菲菲，你流血了。薇薇，是不是感冒了？要不要去医院挂急诊看一下？
没事的。我去拿药，快去快去！走。我真没事。微微，快躺下啊！微微，还是去医院吧。就光吃药怎么行啊？你们3个也太夸张了，我就是个小感冒，休息2天就好了。什么小感冒？你不是自己一个人，你可是我们3个人的心头宝，我们不允许你出半点事儿，哪怕是打个喷嚏都不行。我们还是请个私人医生吧，要24小时看着你。是呀，这你要是出什么事儿，我们3个就有一个要打光棍了。想做你的分身情人，守在每个清仓或晨，直到有天你会心痛。这也太严重了！来人，叫医生！轻点儿。都怪那3个逆子，鬼迷了心窍。微微，你放心，妈看得清楚，就是那陆昭昭故意扮的你，妈一定要替你好好教训教训他。妈，不用了，这些都不重要。微微，妈看出来了，那陆昭昭用了些手段，让你那3个哥哥迷了眼。但是，也别说出结婚这种气话呀，毕竟他们心里也是有你的。妈，我没有说气话，我真的结婚了。妈，这是我和墨家定下婚约的契约书，今天就正式交给你了。这场婚约就散了吧。好吧，微微，都怪妈没有教育好那3个逆子，错过你这么好的儿媳妇。老婆，我从国外定制的婚纱已经送到你家了，你去试试看，看你喜不喜欢。李航，你昨天才送了聘礼给我，你现在又给我送定制婚纱，会不会太破费了？你是我顾凌寒的老婆，值得世界上最好的一切，所有的偏爱和温柔，我都只留给你一个。我马上就要回国了，等下午6点，我会带上厚礼去墨家拜访，我要亲眼看到你穿上婚纱会有多美。行舟哥哥、云锦哥哥、子浩哥哥，这件婚纱我好喜欢。行舟哥哥、云锦哥哥、子浩哥哥，这条婚纱我真的好喜欢呀！陆昭昭，这是我的婚纱，你妈没有教过你不要乱动别人东西吗？对不起啊，大小姐，我不知道这是你的婚纱。我从小到大就没有穿过这么好看的裙子，我情不自禁想要试一下，但是我真的知道错了，对不起，对不起。他们吃你这一套，我可不吃。你马上把婚纱脱下来还给我！我做梦都希望以后能穿上一套这样子的婚纱，反正这套婚纱是大小姐随意买来气哥哥们的，不如就送给我吧，正好完成我的梦想。少在这胡说八道！你哪只眼睛看到这婚纱是我随便买来的？再说一次，4天后我就结婚了，你马上把这个婚纱脱下来还给我！大小姐，你能疼我了？江雨薇，你今天也太过分了！你不要以为你耍了这些手段，我们就会跟你结婚。我看你就是因为嫉妒我们对昭昭，所以才故意演这出把戏，博取我们的关注。你这样只会把我们越推越远。不就是一件婚纱吗？我现在就给总部打专线电话，再给你订一条更贵的婚纱。
现在，你总能把这件婚纱给昭昭了吧？不用，这婚纱是我老公专门从国外定制给我的，这是他对我的一片真心，无可替代。你必须还给我！你少老公叫个不停！我看你是演戏，把自己也骗进去。我再跟你说一遍，你要真结婚的话，你的老公只能在我们几个里3选1。星洲哥哥，你不要再生气了，都是我的错。我现在就把婚纱还给大小姐。哎，你，哎呀！陆昭昭，你究竟想要做什么？为什么要扯坏我的婚纱？对不起，大小姐，我不是故意的。你以为我眼瞎吗？你用这么大力扯，难道不坏吗？哎，昭昭，大小姐，我是看你太着急了，想快点脱下来给你，一不小心才扯坏的。这么贵的婚纱，你就算把我卖了，我也赔不起啊！没事。江雨薇，你就演个假结婚，至于这个样子吗？也就是昭昭脾气好，不跟你计较。我再说一次，我已经结婚了。行，既然你想演，我们就陪你演到底。你现在就把你那个什么老公叫过来，问清楚这件婚纱值多少钱，我10倍100倍的赔给你。好啊，还有1分钟，我老公就会准时出现在这里。到时候等他来了，1分钟，自然就会帮我证明这一切。难道薇薇真的有老公？果然又是骗我们的。1分钟就到，你请了什么便宜演员？放你鸽子了吧？装成这副样子，差点信你的鬼话。大小姐，你何必这样演戏撒谎呢？其实哥哥们心里还是有你的。昭昭，你就是心地太善良了，到现在还在帮他说话。昭昭，刚刚被他气坏了吧？作为赔偿，我们带你吃你一直想吃那个法国餐厅。走。薇薇，不好意思，我今天突然有一场国际会议，脱不开身。你婚纱设的怎么样？喜欢吗？快给我看看。对不起，婚纱被人扯坏了，我辜负了你的一片好意。什么？你人没事吧？我没事儿。人没事就好。婚纱，我这就打电话订一条全新的。没事儿，你有事的话就去忙吧。那就婚礼上见。薇薇，这怎么了？妈，这个陆昭昭简直太过分了！还有我那3个废物儿子，竟然被他迷惑成这个样子！我这就打电话让他辞退陆昭昭，明天休想进我墨家的大门！妈，没事的，这些都不重要。放心吧，薇薇，这口气妈一定给你出。怎么样，大小姐？
尝到教训。陆昭昭，你怎么敢剪我头发？剪你头发那是段子性的了，要不是因为你，我怎么会被赶出呢？沦为丧家犬！陆昭昭，我劝你适可而止。大小姐，我只是来向你告别的。明明就是你自己剪自己头发，为什么要诬陷到我身上呀？昭昭，江雨薇，你唆使妈妈把昭昭赶出墨家，还不够吗？是啊，你不觉得自己太过分了吗？昭昭只是跟你告个别，你为什么这么欺负她？究竟是谁欺负谁啊？你们看不出来是我的头发被剪了吗？就算是昭昭把你头发剪了，那也是昭昭太生气了。对啊，头发被剪了还能站上，那昭昭呢？还要被赶出墨家，那就无依无靠了。薇薇，你就是被我们宠坏了，非要跟昭昭过不去。什么时候才能长大点，懂点事？我不懂事。好。我的头发！看到了吗？这才叫不懂事！你从现在起，劳烦你们几个给我管好他，别再来打扰我。3天后，我就会结婚离开墨家，从此我们再无瓜葛。江雨薇，没有我们的允许，谁敢娶你？江雨薇，江雨薇。薇薇，雄州他在帝豪酒店给你订好了最好的位置，给你庆祝生日。这或许是你在墨家过的最后一个生日，也算是给他们一个补偿你的机会吧。在墨家，唯有妈妈是真心待我好，就当是体面的告别吧。好。昭昭，你是我们心中最疼爱、最重视的人。无论你走在哪里，我们的心都会永远的跟着你。你看，这个是我特地为你拍下的维多利亚时期的古董胸针，价值1000万。我觉得它尊贵华丽，只有你配得上它。谢谢新洲哥哥。昭昭，我能邀请你当我最新电影的女主角吗？只有你才能当我的最佳女主。昭昭，我为你抛下了下个赛季的贵宾观赛区，到时候我的冠军奖杯和荣耀都属于你。谢谢哥哥们，你们对我真是太好了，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了。傻丫头，只要你开心，就是对我们最好的报答。大小姐，你什么时候来的？哥哥们在你生日的时候给我送了礼物，你不会生气吧？把你这拙劣的绿茶演技演给疼你的3个哥哥看。杨雨薇，你今天吃炮仗了。子浩哥哥，今天毕竟是大小姐的生日，别和她生气了，咱们还是快点出发吧。昭昭，你身体不好，坐副驾吧。薇薇，你傻站着做什么？车后面还有位置，你给我坐后面去。江雨薇，还在磨叽什么呢？赶快上车啊！就是，你不坐我们的车，还能坐谁的车啊？
江小姐啊，顾总让我送您去宴会。薇薇，你又找人演什么戏啊？你没完了是吧？江小姐，顾总暂时无法回来，但是他带给您的生日礼物已经随车送达，现在立刻呈现。啊？江小姐，顾总希望在您生日这天让您度过一个完美的夜晚。这枚皇冠名为蔷薇之光，是欧洲皇室的顶级私藏。亲爱的老婆大人，生日快乐！今晚8点，我会准时出现在你的生日宴上，希望礼物你能喜欢，么么哒。您送的这身衣服我真的很喜欢。喜欢吗？嗯。毕竟我花了好几万。江雨薇，你这个贱，竟然敢把我赶出墨家！看我今天不把你的生日宴闹个鸡犬不宁！姐姐，你可算来了！今天是你的生日，我特意给你准备的生日礼物，你可一定要喜欢呀！陆昭昭，你又想耍什么手段？薇薇，你干什么？这……江雨薇，你别太过分！你为什么逼着昭昭把他母亲留下的唯一的遗物送给你？什么遗物？哥哥，你不要这样说大小姐，她没有逼我，她真的没有逼我。那个手链是我主动给她的，只要大小姐能高兴，让我做什么都可以。我只求大小姐不要再生气了，不要再生气了。昭昭，你快起来！江雨薇，我知道今天是你的生日宴，你不想让昭昭来参加，但你不能因此就抢夺了昭昭妈妈留给她的遗物呀！江雨薇，昭昭也是人，你为什么就非要把别人的尊严踩在脚底下呢？你简直是无药可救，墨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把手链还给昭昭，立刻马上！昭昭，大小姐，就算你不想把它还给我，你也没必要毁了它吧？你知不知道这个手链对我来说有多重要？江雨薇，我本以为你已经改好了，没想到你嫉妒心还是这么强。现在给昭昭道歉，否则结婚的事情从此免谈。首先，如果你们眼睛没有瞎的话，应该可以看到是他自己撤换了手链。其次，我已经说过很多遍了，我有未婚夫了，我马上就要结婚了，想让我跟他道歉，绝不可能。你太令我失望了，亏我还为你生日，特地找张你父母的合照给你。就他现在这副样子，伯父伯母在天有灵，也一定会因为有这个女儿感到羞耻的。看来这张照片已经没有存在的必要。不要！你连你去世父母的全家福都这么紧张，那么在你毁掉昭昭母亲送她唯一遗物的时候，怎么就这么无情呢？赶快向昭昭道歉，要不然这张全家福我们就算是撕了，也不给你。这是我和我爸妈唯一的一张全家福，现如今竟成了他们逼迫我低头的筹码。我们之间到底还是什么？哥哥，要是能找到那张唯一的全家福就好了。我连爸爸妈妈长什么样都快记不清了。薇薇，你听着，我们一定会帮你找到那张全家福，不惜任何代价。你的事就是我们三个最重要的事。薇薇，道歉。曾经他们年少时对我最郑重的誓言，
不过是如今最可笑的谎言。但是，这是我和爸爸妈妈唯一的全家福，绝不能让它被他们毁掉。好，我道歉，陆昭昭，对不起。大点声！好了好了，大小姐，没事，我原谅你了，你知错就好。昭昭，你怎么这么善良？到现在还在为别人着想。没事的，给我吧。大小姐，照片还你。大小姐，你怎么那么着急啊？我都还没来得及还你，你就把照片给弄坏了。昭昭，你凭什么撕掉这张照片？你知不知道这照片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大小姐，你冤枉我了。不就是一张旧照片吗？坏了就坏了，有必要在大庭广众之下发疯吗？哎呀，我感觉我的手不会动了，好像骨折了，那怎么办呀？一张照片而已，大不了我们再帮你找嘛。你至于把昭昭伤害的这么严重吗？我看他就是故意的，存心使坏。昭昭，你们知不知道，这是我和我父母的唯一一张全家福？去哪儿找？你们告诉我去哪儿找？微微，微微，对不起，我们只是一时忘记。微微，这张唯一的全家福，我们一定会想办法帮你修好的。微微，你相信我们，我们真的只是忘记了。忘了？你们忘掉的事情还少吗？你们忘了，所以把我一个人丢在婚礼现场，让我沦为全城的笑话。你们忘了，所以眼睁睁地看着陆昭昭亲手撕掉我的婚纱，却还说是我无理取闹。你们忘了，所以看着我被卷断的头发还能轻描淡写的说能再长。现在连我父母生前的最后一张全家福你们都能轻轻飘飘的忘了。你们凭什么觉得一句忘了就能让我受的委屈活该变成一场笑话？微微，不是你想象的这样，我们毕竟有婚约在身，我是不会让你受委屈的。你们是不是觉得你们上司给了我一场婚姻，所以我就应该感恩戴德的一次次的接受你们的偏心和羞辱？从现在起，你们三个我都不要了。微微，跟我说说，是谁让我的新娘在生日这天受了这么大的委屈？都过去了，我不想再听了，我自己会处理好的。微微，看着我，我们已经结婚了，从今以后，你的委屈我来平，你的债我来讨。你不需要再一个人硬扛，明白吗？
谢谢你。薇薇，我要的不是你的感谢，我要的是你这里。完完全全只属于我。I know you got time tonight. 10 toes in the air, so high. You let me in your body, girl. I'm cruising on your body now. We ain't gonna let me say yo, baby. Let's feeling you special. Baby, give me the one. I've been making for you to spot a day. Sleeps like the ocean. I see you vocally special. 薇薇，这份婚书是我们的承诺，以后大哥会你一世周全。二哥会让你永远开心，三哥只会听你一人的话。所有的爱恨纠缠都到此为止吧。薇薇，想你一次，我就会折一颗星星。这个星星瓶里面一共有1314颗，全是我对你的思念。天空下起大雨，淋湿我的记忆，世界变成灰色，像我们的结局。薇薇，我为你拍下了佳士得最贵的项链，这上面镶嵌了5.211314克拉的钻石，就像我对你的爱一样。去的是我闭上眼许，以为拥抱了就会刻骨铭心，现实不留镜面击败了曾经，已经渐渐习惯性的去逃避，被朋友提及关于你的话题，保持互不联系打扰的默契，想念却总在深夜慢慢清晰，心事不再能说给你听，不能给你听，因为只剩我心碎的声音。我们是云层到海底最遥远的距离，只能相遇在梦境里，着迷于你温柔眼底，世界所有美好一望无际。喜欢了大哥这么久，是我最小心翼翼藏心里的秘密，只能住在回忆。我已经失去再爱你的权利。会明白我的心意吗？最遥远的距离，只能相遇在梦境里，着迷于你温柔眼底，世界所有美好一望无际。你是我最小心翼翼藏心底的秘密，只能住在回忆。薇薇，你回来了，今天有没有消气？薇薇，你拿着垃圾桶干什么？清理垃圾的工作交给佣人就行了。有些垃圾我需要亲自处理，毕竟明天我就要结婚了。江雨薇，你有完没完？你拿结婚这种谎话骗我们1次2次，还不够吗？薇薇，你看，照片我们已经修好了。我知道你受了委屈，之前是我们不好，别闹了，好吗？修好了，可上面的每一道裂痕都在，就像我们之间的感情，碎了就是碎了。江雨薇，
你适可而止吧。你的戏还没有演完吗？莫行舟、莫云锦、莫子浩，你们听好了，明天上午10点，娶我的人就到了。看在妈的面子上，我允许你们以哥哥的身份参加我的婚礼，剩下的我不想再多说。微微刚才的眼神太认真了，他不会真的要结婚吧？不可能，他就是在跟我们较劲，在逼我们服软。哼，整个海城除了我们，谁还敢娶她？谁还配娶她？二哥说的对，他就是算准了我们会在乎，才演的这出戏，还哥哥的身份，笑死人了。明天10点是吧？我倒要看看他从哪里变出个新郎来。妈，谢谢这么多年，您待我像亲生女儿一样。我走了之后，您一定要保重自己。微微，你这自导自演的戏，打算什么时候收场？我们给你的台阶已经足够多了，再演下去，丢人的可是你自己。等你什么时候演完了，什么时候叫我。站住！你们哪儿也不准去，就站在这儿看着微微风风光光的出嫁。你打扮的这么隆重，穿成这副样子，不就是为了逼我们3个其中一个出来娶你吗？微微，10点了，你的新郎呢？是迟到了，还是压根就没有呢？要我说，适可而止吧。我们知道你内心有气，但我们耐心也不是无限的。微微已经要出嫁了，你们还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是，我们都看见了，他的确是恨嫁心切，穿着婚纱逼婚呢。要不你现在选一个，正好婚纱都不用换，我们直接去民政局。行政哥哥，对不起，都是因为我让小姐才会和你们闹成这样的。我现在就离开这个世界，再也不会让大小姐生气了。周周，你别做傻事，等着我们。你们给我站住！你们今天谁要离开这个家，以后就别认我这个妈。妈，昭昭因为微微都要闹自杀了，我们能不管吗？江雨薇，昭昭今天要是有什么3长2短，我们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滚吧，蠢货！等你们明白今天失去什么了，以后连后悔的资格都不配有。妈，您别生气了，他们这个样子，我早就习惯了。这是哪家的财阀结婚啊？
阵仗怎么这么大？以后我们和微微的婚礼只会比今天更盛大，让全城都见证我们的幸福。肯定是看错了，微微怎么可能坐在那辆婚车上？而且车子还这么豪华，一看就是海城数一数二的豪门。行了，别看了，昭昭的安危要紧，等安顿好昭昭，我们再去跟微微好好谈谈。昭昭，昭昭，你怎么这么傻？对不起，只有我消失了，大小姐才不会和哥哥们闹别扭，你们才会幸福。别管我了，让我走吧。说什么傻话？这和你有什么关系？明明是微微太任性，太不懂事了。微微把你逼成这个样子，你不要替她说话了，是她对不起你。我现在就给他打电话，让他过来，给你当面道歉。哥哥不要。慢慢的靠近，告诉我这是命中的注定。我在这里等着你，这不是恶作剧。你是我最难解的一道题。对不起，您拨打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怎么回事？心里突然空了一块。难道微微真的结婚了？妈，微微呢？微微在哪儿？现在想起来问，微微自然是在举行婚礼。不可能，妈，你骗我们对不对？我们不在，他能和谁结婚？他……我说过，你们会后悔的。他真的跟别人结婚了。哥哥们，看来大小姐她是真的放下了，你们也别太难过了。放下？她凭什么放下？没有我们的允许，她有什么资格放下？对，她肯定是伤心了，一定是在跟我们赌气，不然她怎么可能真心嫁给一个陌生人？一定是气糊涂了。是不是微微误会我们和昭昭的关系了，所以用这种极端的方式来试探我们？我们和昭昭之间清清白白，根本不是他想象这样。他的新郎只能从我们3个中选一个。昭昭，你跟我们去，亲自和微微解释清楚。我们3个只是把你当亲妹妹一样爱护罢了。走。各位来宾，在今天这个最重要的时刻，新郎为我们美丽的新娘江雨薇小姐准备了一份独一无二、承载着无限爱意的神秘惊喜。接下来，有请我们今天最幸福的新郎带着惊喜闪亮登场。微微，
这场婚礼不作数，你的新郎只能是我们。江雨薇，你闹够没有？你搞这么大排场，不就为了逼我们现身吗？好，我满足你。我现在就当着所有人的面告诉你，我娶你。这总满意了吧？大小姐，你要打要骂都冲我来，可千万别跟哥哥们赌气啊！他们的心里真的只有你。你们未免也太看得起自己了。我们10年的婚约早就已经作废，现在我要和别人结婚，也是我人生的新开始。如果你们是来胡闹的话，请你们现在立刻出去。胡闹？我看胡闹的是你才对吧？你假意结婚无理取闹，不就是因为误会我们和昭昭的关系吗？我们和昭昭清清白白的，现在你总满意了吧？没错，我们从指示中都没有说因为陆昭昭要取消婚约，是你误会了我们之间的关系。大小姐，如果你在意的是哥哥们对我的爱，那我现在就给你磕头认错。我求求你，不要再生哥哥们的气了。来来回回就只会耍这些手段，我看你挺喜欢磕头的，那你就在这里一直磕，别起来。江雨薇，你怎么能这么对昭昭？她都为你做到这种地步，你还不满意吗？薇薇，只要你肯跟我们回去，我们保证以后对你肯定比对昭昭更好。你不就想结婚吗？好，那我满足你，我马上就和你结婚。这总满意了吧？对我更好，我不需要跟你结婚，我更不需要。陆昭昭喜欢演戏，你们爱看她演，那是你们自己的事。现在给我滚出我的婚礼现场！江雨薇，你怎么变成现在这副油盐不进、冷漠无情的样子？你知不知道昭昭对我们意味着什么？3年前那场大火，如果不是昭昭，我们早就死了，哪会有今天？对，昭昭是我们的救命恩人，我们对她好是天经地义的。这也不影响我们和你的婚约，有什么可闹的？你还赌气和陌生男人结婚，丢不丢人？好好好，我胡闹，我丢人。那如果当初拼了命冲进火海里救你们的人是我呢？什么？当年救我们的人是你？先生，江小姐的3个哥哥带着陆昭昭过来闹事儿了。什么？陆昭昭一直在侮辱江小姐。谁给她的胆子？不过是墨家的一个女佣，我家那3个蠢货怎么会那么蠢呢？陈经理，马上去查清楚，究竟是怎么回事。什么？当年救我们的人是你？如果把救命恩人的名头让给大小姐，能让大小姐消气的话，那事实是什么都已经不重要了，我都可以的。大小姐既然说当年是她救的，她就当做是她救的吧。江雨薇，都到现在这种时候，昭昭还在为你着想，而你呢？为了争宠，为了压昭昭一头，你这种弥天大谎都能撒出来吗？薇薇，你简直是无可救药，抢别人救命之恩的功劳，你居然还有脸说出来！我说的是事实，当初把你们拖出火海的人是我。陆昭昭他一直在骗你们。你当我们都是失忆了吗？当年我们睁开眼第一眼就是昭昭，你当我们3个眼瞎吗？对，你不仅眼盲，而且还心瞎。眼盲心瞎的你们，被陆昭昭骗的还少吗？还好当年的监控都被我亲手销毁，江雨薇就算有10张嘴也说不清。这个救命恩人，我当定了。哥哥们，虽然当年救你们的人的确是我，但是你们不要再怪大小姐了，她只是太想得到你们的偏爱了，所以才会故意撒谎邀功的。江雨薇，说话是要讲证据的，你在这空口白牙冒领昭昭的功劳，不觉得可耻吗？
你们两个把江雨薇给我绑回墨家，什么时候给昭昭道歉，什么时候再放出来。你们放开我！陆昭昭几句话就把你们骗得团团转，你们的脑袋是摆设吗？带走！放开我！我老公马上就来了。还在这儿叫老公呢？你少骗人！我就没见过哪个婚礼现场只有新娘在的。就是你骗得了妈，骗不了我们。这场婚礼就是你自编自导的一场戏。你放开我！我的婚礼，我的新娘，谁给你们胆子在这里撒野？放开我女人！李涵。原来是你这个混蛋要和薇薇假装结婚，不和我结婚和你这个废物结婚吧？你竟敢动手打人！你知道我们是谁吗？那你知道我们是谁吗？放肆！我可是末世总裁。巧了，我打的就是末世总裁。放心。我从来不打你。他不打女人，我打！你敢打我？我老公来了，我有人依靠，我打你都是轻的。手没打痛吧？江雨薇，昭昭是无辜的。你为什么这么对他？这一巴掌我早就想打了，他一次次的欺我、辱我，甚至撕毁我父母的遗照，我打他这一巴掌都算是轻的。好，就算昭昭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当年如果不是他，我们早就死在火场里了。就冲着这份救命之恩，难道你不应该和我们一起感谢他，让着他吗？感谢他，让着他，真是天大的笑话！一群鱼目混珠的蠢货。还把陆昭昭当个宝，这是我们和薇薇之间的事，轮不到你个外人插嘴。我笑话你们有问题吗？连自己救命恩人都能认错的蠢货，你什么意思？就在刚刚，我已经调查清楚了3年前墨家火灾的全部事实。当初冒着生命危险把你们从火场里救出来的人是薇薇，根本不是你们口中的陆昭昭。啊！你胡说！你血口喷人！西周哥哥，你可千万不能相信他呀！他就是被江雨薇请过来演戏的骗子，他一定是想挑拨离间。好，不见棺材不落泪是吧？我手上拿着的是3年前火灾的完整监控，它能证明你们的救命恩人就是薇薇。什么？当年救我们的人是江雨薇？什么？当年救我们的人是江雨薇？没错，这里面的监控视频里完整记录着当年薇薇拼了命把你从火场里救出来，它足以证明陆昭昭就是个处心积虑、满口谎言的骗子。不行，当年的真相不能曝光，否则我一定会失去当下的一切。哥哥们，我从小无父无母，因为你们的垂怜，我才有现在的幸福生活。既然薇薇一定要说是我当年撒了谎，我百口莫辩。既然如此，我会让叶思想的证明我的清白。昭昭，你们放开我，就让我去死吧！只有我死，大小姐才不会冤枉我。江雨薇，你就非得把昭昭逼死才开心吗？昭昭，昭昭，
庄云假死这一套，我在短剧里倒是见多了，但在我这儿，你庄云一次我播一次。放心，香槟管够。今天这个监控你看也得看，不看也得看。放视频。不可能，这不可能！当年的监控明明已经……二哥，二哥，快走！三哥，三哥，大哥，撑住！不可能，这不可能！当年的监控明明已经……陆昭昭，你个毒妇，竟然骗我们3个整整3年！假的，那都是假的，谁也换脸，是江雨薇找电脑高手来合成的，你们不要信，你们千万不要信啊！事实就摆在你面前，你还敢狡辩？墨家3兄弟看着自己像傻子一样被陆昭昭耍得团团转，感觉如何？你，微微，喜欢我送你的这份新婚礼物吗？谢谢你，但是这一切已经不重要了，因为我已经遇到了你。江雨薇，你这个贱人，你得逞了，你污蔑我成功了！你还敢说微微？你冒领她的功劳，享受她的一切。现在还在这儿装无辜，你的良心不会痛吗？信州哥哥，虽然当年确实不是我从火场把你们救出来的，可是我在病房前受足了你们7天7夜，我就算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你还执迷不悟？你就在病房里守了几天，算什么守护？倒是微微为了救我们，差点把命都搭上。从今天起，我们3个和你恩断义绝。你靠着谎言从我墨家得到的一切，珠宝、房产、资源，我们通通收回。你这种人，什么都不配得到。收回，做你的春秋大梦。那些东西都是你的自愿赐予我的，凭什么拿回去？你个无耻的女人！要不是你编造谎言欺骗我们怎么可能送你这么好的东西？从小到大，都从未见过像你如此歹毒的女人。对，我就是歹毒的女人。可是你们3个又是什么好东西？我说什么你们就信什么，明明就是你们自己眼瞎心盲，活该被骗。我看你们才是天底下最可笑的蠢货。莫行舟，你口口声声说江雨薇是你的心头肉，可是火灾之后我随便哭2声，你就以为是我救的你，把真正为你豁出命的江雨薇丢在一边，你不是蠢是什么？莫云姐，你不是自诩聪明吗？可是我剪她头发，毁她婚纱，哪一件不是漏洞百出？可是你呢？你不分青红皂白的就说她任性，我看你是眼瞎心也瞎。还有你，莫子浩，你才是最可笑的人。你不是口口声声说爱他吗？可是你却把他亲手织的围巾拿给我的狗当窝。你们3个的爱可笑又廉价，我只要稍微耍一点手段，你们就像那闻见腥味的狗一样围着我转。你个疯女人！对，我今天就是疯了，反正我已经失去属于我的一切，你们几个全部都给我死！够了！在我的婚礼上喊打喊杀，你们当我死了吗？陈经理，清场。江雨薇，你现在很得意吧？看我身败名裂了，你现在满意了吗？得意？不，陆昭昭，我应该感谢你才对。如果不是因为你的处心积虑，
让这3个蠢货一次次的因为你而抛弃我，我又怎么会彻底死心？又怎么能遇到我现在的丈夫，让我得到真正的幸福呢？说起来，我也要感谢你，要不然我也遇不到像薇薇这么优秀的妻子。江雨薇，我和你痛快一架！还磨蹭什么呢？把这个疯女人给我带下去！江雨薇，你个贱人！穆行者，你个蠢货！你们3个都该死！薇薇，对不起，我们竟然被一个骗子玩弄在股掌之中。这3年，我们错把榆木当成珍珠，却把爱我们的你深深的伤害了。薇薇，我该死，你打我骂我都行，我什么都听你的。薇薇，我们一定会好好弥补过去对你造成的伤害。陆昭昭固然可恨，但是伤害我最深的却是你们3个。你们凭什么觉得一句知错就可以抵消你们之前对我的所有伤害？你们的道歉我不接受，你们所谓的弥补我不需要。你们现在需要做的就是赶紧离开这里，不要耽误我的婚礼。婚礼？薇薇，今天这一切不是为了你揭穿陆昭昭设的局吗？现在你的目的达到了，不用再假结婚了呀。是啊，薇薇，你别骗我们了，你这么爱我们，怎么愿意和别人结婚呢？还有你，赶紧松开薇薇吧，别演了，演技不错，开个价吧，配合我们薇薇演这么一出大戏，你放心，该给你的报酬，墨家1分都不会少。你们还是一如既往的自以为是。我最后再说一遍，我们是真的已经结婚了。啊？和他结婚，他算什么东西？他配吗？薇薇，你清醒一点，他是什么身份背景你知道吗？婚姻讲究的是门当户对，这里不是你任性胡闹的地方。他是什么样的人，我比你更清楚，至少他懂得如何尊重我，信任我。我不管你有什么目的，现在立刻从薇薇身边消失，否则我们墨家有1万种方法让你无法在海城立足。薇薇，他们好凶啊！你装什么大尾巴了，死绿茶！我操！不准你这么说我丈夫！薇薇，你清醒一点，他接近你是为了什么？无非不是为了钱，为了权吗？我们墨家是海城首富，是可以把你捧在手心里的人。他这种从底层爬上来的人，心思能有多干净？他根本配不上你。大哥说的对，门不当户不对，你和他在一起，只会成为上流社会的笑柄。听话，跟我们回去。今天的事就当没有发生过。薇薇，你终于想明白了，哥哥知道你只是一时糊涂。啊！江雨薇，你竟然为了一个陌生男人打我！陌生男人，那是我的丈夫。这一巴掌打的是你狗眼看人低，侮辱我的丈夫。这一巴掌打的是你仗势欺人，威胁我的丈夫。这一巴掌打的是你口无遮拦，侮辱我的丈夫。你们给我听着，他顾凌寒比你们好1000倍、10000倍。就算今天我不和他结婚，也绝不会再回头看你们任何一眼。你们让我觉得恶心。江雨薇，你真是反了天了！墨家养你10几年，就是为了今天当着所有人的面打我脸吗？我告诉你，今天你回也得回去，不回也得回去。我才打了你1巴掌，你就受不了了？那这些年我被你们伤害的还少吗？我告诉你，他顾凌寒是我亲自挑选的丈夫，你们没有资格管。江雨薇，你这是疯了！
我告诉你，你给我回去好好反省，没有我的允许，不准踏出墨家大门半步。我忍你们3个已经很久了，要不是为了让微微疏解她这些年的怨气，我早就把你们扔出去了。还敢当着我的面想要带走我的女人，是不是太不把我放在眼里了？你算个什么东西，竟然敢打我！我告诉你，今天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我也要把他带走。就是，你以为你是谁啊？世界首富吗？敢这么嚣张？微微，看来你这几位哥哥还是看过不少金融杂志，他们居然还能认识我。没错，我就是世界首富顾凌寒。啊？什么？你是世界首富顾凌寒？顾凌寒，他说他是世界首富，你们听到了吗？牛逼吹的也太响了吧！听闻世界首富确实姓顾，但是他为人低调，名字不为人知。你小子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吗？敢在这里冒充他？没错，顾总是何等人物？3年前在亚太经济论坛上，我有幸在100米之外见过他一眼，那通天的气度，岂是你可以冒充的？你给他提鞋都不配100米之外见过，以你们墨家的级别，的确连靠近我的资格都没有。你真是好大的口气！我看你就是个诈骗犯，我不介意把你送去顾家，让顾家好好惩治惩治你这登月碰瓷的小贼。凌寒，别说了，墨家毕竟是海城的大家族，没有必要为了我今天和他们彻底闹翻。微微，看着我，以后只要有我在，你不用害怕得罪海城的任何一个人，我就是你最坚实的后盾。痴人说梦，我看你是谎话说多了，连自己都信了吧？就是，你不是世界首富吗？证据呢？拿出来啊！想要证明我的身份，很简单。微微，我希望我们今天的婚礼能够得到全世界的祝福。10秒之内，向全球发送我和微微结婚的喜讯。重磅消息！重磅消息！全球首富顾氏国际集团总裁顾凌寒先生于今日在海城与江雨薇女士完婚。重磅消息！重磅消息！全球首富顾氏国际集团总裁顾凌寒先生于今日在海城与江雨薇女士完婚。天哪！不止电视，你们快看手机！全球所有商业中心的巨型广告屏，所有主流 APP 的开屏页面，全都在循环播放顾总结婚的消息啊！微微，现在全世界都知道你是我名正言顺的太太。3位，现在这些证据足够证明我的身份了。你们还有谁觉得自己比我更正位？难道他真的是世界首富顾凌寒？你说你是顾氏总裁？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你要是顾氏总裁，我就是总裁他爹，还全球宣布婚讯，我看是假的。顾氏总裁是什么人？哼，
你少在这里碰瓷了。你们嘴巴放干净点。他根本不是什么总裁，他就是个骗子。没错，顾总要这么年轻，我莫自道着信。我看这小子就是看准了今天宾客众多，想要鱼目混珠。哼，演的还挺像那么回事。你骗得了微微，你却骗不了我们。微微，快跟我们回去吧。要是真正的顾总追究起来，你也脱不了干系。她不嫁给我，难道要嫁给你3个即将破产的废物？破产？破产？就凭你？我莫行舟在墨家执掌5年，在海城商界呼风唤雨，墨家100年的根基，岂是你一个小角色能撼动的？我可是亚洲赛车锦标赛冠军，掌握3个国际代言。就算你是顾氏集团总裁又怎么样？在这海城1亩3分地，我们墨家说了算。我最近才拿了金狮奖影帝，在娱乐圈也算有几分薄面。顾总，或许你在商界能呼风唤雨，但是在海城想动我们墨家，你不够格。倒是你。各位，大家仔细看看，这个所谓的顾总，大家有谁见过？有谁能证明他的身份？没错，顾总这种人物怎么可能这么年轻？我看他就是一个专业演员，专门骗女人的小白脸。没错，他要是顾总，怎么会至今无人认识？我看这分明就是一场精心设计的骗局。莫总说的有道理啊。确实，从未有人见过顾总的真容。怎么，要露馅了？装不下去了？我告诉你，冒充顾总，戏弄我们墨家，这是死罪。今天要想善了，就给我们3个跪下磕3个响头认错，并且发誓滚出海城，不再打搅微微，否则我们墨家纵横海城30年，有的是方法，让你生不如死。你们够了！莫行舟、莫云锦、莫子浩，你们看看现在自己的样子，和市井无赖有什么区别？微微，你清醒一点，别被他给骗了。他根本不是什么顾总，他就是个骗子。微微，我们这么爱你，怎么会害你？跟我们回家。骗子？就算他真的是骗子，我也心甘情愿的被他骗，因为他的人格比你们3个高上1000万倍。微微，你疯了！你就为了这一个来路不明的人，要跟我们决裂吗？对，我是疯了。就算以后跟着他吃糠咽菜，跟他浪迹天涯，我都愿意。至少他是真心待我，尊重我，不像你们3个只会用所谓的对我好来一次次的绑架我、伤害我。对，我是疯了。就算以后跟着他吃糠咽菜，跟他浪迹天涯，我都愿意。至少他是真心待我，尊重我，不像你们3个只会用所谓的对我好来一次次的绑架我、伤害我。好一个心甘情愿！今天我偏不让你如愿，你现在给我回去，马上滚回墨家！大哥，当着我的面还想强行带走我的老婆，莫总是真不把我顾凌寒放在眼里啊！你敢打我？当着我的面还想强行带走我的老婆，莫总是真不把我顾凌寒放在眼里啊！你敢打我？我为什么不敢？莫总执掌集团5年，把集团市值从100亿做到不足30亿。你莫影帝的金狮奖是靠3000万买通评委得来的，莫车神的冠军是靠收买对手车队故意放水换来的。3位引以为傲的身份，看来也不怎么样。3位引以为傲的身份，看来也不怎么样。就算你说的是真的又如何？我们墨家在海城经营100年，体量庞大，根基深厚，
难道区区几句话就能让我们破产不成？没错，我们墨家的产业遍布海城各行各业，岂是你一个人能撼动的？就是说让我们破产就破产，做梦。好，那不如期待一下你们手机上的消息。我数3个数：3，装神弄鬼；2，虚张声势；1。好，那不如期待一下你们手机上的消息。我数3个数：3，装神弄鬼；2，虚张声势；1。笑死人了，还真以为数3个数就能让我们破产？莫总，不好了，公司出大事了！所有合作方在同一时间宣布终止合作，银行催收贷款，股价崩盘，资产蒸发超过90%，莫氏要破产了！什么？什么？金狮奖组委会收回奖项，所有代言解除合约。什么？国际汽联永久除名，终身禁赛？不，我的赛车生涯。现在你们还觉得我是在开玩笑吗？这不可能，你一定是在虚张声势。对，一定是假的。我们墨家100年基业，怎么可能说到就到？这不可能，你一定是在虚张声势。对，一定是假的。我们墨家100年基业，怎么可能说到就到？顾总，墨氏集团的收购文件已经准备完毕，自己看。这是顾氏集团最高级别公章。假的，一定是伪造的。不，这个东西伪造不了。难道你真的是顾氏总裁？老婆，这个送给你，随便玩，就当是个玩具。至于他们几个，要不要放过他们，你自己决定。微微，我们墨氏集团上下几千员工，都是无辜的呀，他们都要养家糊口，不能眼睁睁看他们失业呀。莫总，你想多了，我只是给墨氏的员工换了一个不会被女人耍团团转的老板，他们会感谢我。微微，我们以前不该偏袒陆昭昭，惹你伤心，我们知道错了，你能不能帮我们求求顾总，放过我们吧？现在知道装好人了。陆昭昭撕我父母遗照的时候，你怎么不记得自己是个总裁？你的员工无辜，难道我就不无辜吗？现在知道装好人了。陆昭昭撕我父母遗照的时候，你怎么不记得自己是个总裁？你的员工无辜，难道我就不无辜吗？微微，你当年发烧，是我连夜开车送你去医院的，是我一整夜都守在医院呢。你自己摸着你的良心问问，真的是一整夜吗？陆昭昭一句害怕打雷，你就把我一个人丢在医院自己跑了。我都说了多少次了，是陆昭昭蒙蔽了我们，你为什么就不能给我们一次机会呢？我没给过你们机会吗？陆昭昭诬陷我的时候，我在等你们还我清白；他羞辱我的时候，我在等你们替我说话。我没给过你们机会吗？机会，我怎么没给过？陆昭昭诬陷我的时候，我在等你们还我清白；他羞辱我的时候，我在等你们替我说话。看你们做了什么，你们什么都没有做，任由他诬陷我。永远，你们都只会选择相信他的眼泪，觉得是我在不懂事。就因为我是你们的未婚妻，就活该受他的羞辱吗？每一次失望，都在消磨我对你们的信任。是陆昭昭太会演戏了，是我们错了。你们不是知道错了，
你们是知道自己要死，怕了。我的心早就被你们伤透了。难道选择顾凌寒就对了吗？他就不会伤你的心吗？你一个孤女，配得上这样的豪门吗？而我们不一样，我们对你有愧，更有爱。只要你愿意回头，我们一定会把你捧在手心里的。没错，微微，我们知道错了，以后一定会加倍补偿你的。不用了，我已经选择了凌寒，无论未来如何，我都甘之如饴，至少不用再和你们纠缠不清了。微微，对我自信一点。你们放心，我和微微一定会幸福。毕竟我们的婚姻是我处心积虑求来的。什么？其实，在你还在孤儿院的时候，我就已经认识你了。那时候，我每周都去，就在门口的大树下，偷偷看着你。当时，我一直恳求我父亲收养。什么？你早就……没错，我比你们更早认识微微。可就在我准备接她回家的时候，却被你们抢先了一步。这10年来，我一直默默守护着微微，看着你们是如何辜负她，如何伤害她。我知道，我的机会来了。只有让你们真正伤透了她的心，她才会真正的放手。现在，我终于等到了。你早就计划好了。是你们亲手把他推到了我的身边，所以你们觉得我还会放手吗？既然已经抓住了微微的手，我就一辈子都不会放。什么差距我不在乎，不过为了她安心，我也准备了一份礼物。微微，这里是我顾氏集团所有的股权，以及我名下资产的转让书。从这一刻起，它是你的。凌寒，你这太贵重了。微微，你值得一切。真正的爱，不是把你养在温室，而是给你拒绝一切的底气，走出温室的勇气。不像某些人自以为施舍的感情有多珍贵。老婆，以后我可就是个穷光蛋了，你可要养我。好，我养你，我这辈子都养你。微微，就算他把全部资产都给你又如何？我们之间的感情是能用金钱衡量的吗？那你们现在求我又是在做什么？你们求的难道不就是金钱吗？不是的，我们是为了挽回你。挽回？你们连自己最引以为傲的事业都保不住，你们拿什么挽回？是用你们的无能，还是用你们的虚伪？要不是因为他，我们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微微，你清醒一点，他有钱不假，但是我们有爱啊，只有我们才知道你真正要什么。那你们说说，我真正想要的是什么？我最想要的就是你们立刻从这里滚出去，滚出我的世界！不，我们不走。妈，您来的正好，快帮忙劝劝微微。妈，微微非要跟这个顾凌寒结婚，她要抛弃我们。妈，您最疼微微了，
快告诉他，不能这样任性。妈，微微，我其实不是来帮他们的。我是来给你道歉的。啊！妈，您这是做什么？微微，我没有教育好我这3个儿子，让你受委屈了。今天我不是来给他们求情的，我来是给你主持公道的。妈，末世要完了。闭嘴！末世是完了，那都是你们咎由自取。今天我只想让微微心里舒坦一点。微微，妈，您不用这样。微微，妈知道，妈说再多的对不起也没用。微微，你看在妈从小把你拉扯大的份上，你能不能高抬贵手，给末世一条活路？妈，我明白的。微微，所以你决定好？我决定了，看在妈的面子上，我会放过你们的。微微，你说的是真的？我会暂缓银行查封，但墨家的烂摊子必须你们自己收拾。从今往后，你们都不要再出现在我的面前，这是我对你们的最后一次信任。微微，谢谢你。其实妈早就知道陆昭昭心思不正，我也劝过他们，可他们就是不听。如今落到这个地步，也是他们自找。妈，都过去了。是啊，都过去了。经历这么多，我累了，我也不想管末世的事儿了。妈买了去国外的机票，只想在那边安安静静的养老。妈，你要走？我累了，我会离开海城，去瑞士养老。这也算是为这3个混账做的最后一件事情。从今往后，他们的死活再也与我无关。妈，一定要走吗？如今我看到凌寒这么可靠的人护着你，我也就安心了。你就让我这个老太婆过几天清静的日子吧。妈，一切都会为您安排好的。我早就说过你们会后悔，你们谁把我的话放在心里？妈，我们当时只是……闭嘴！莫庆昭，你身为墨家的长子，把墨家的基业败得精光，为了一个陆昭昭，你连最基本的判断力都没有，你配成为微微的丈夫吗？为了一个陆昭昭，你伤了微微的心，你们几个的良心被狗吃了吗？我怎么生了你们这样的儿子？妈，我们真的知道错了。哼，你们如今知道错了，晚了。从今往后，你们的生死再与我无关。妈，您这是什么意思？你们以后好自为之吧。妈，微微，就算妈已经走了，我也不会放弃您的。是啊，微微，我们可以重新开始。微微，我们当年可是签了婚书的，婚书还在，说明我们缘分未尽，我们还可以重新开始，对吗？我现在就去拿婚书。在我决定嫁给林寒、离开墨家的那一天，就已经把它烧毁了。你们要去哪里找？不可能，这不是真的。你们全心思都在陆昭昭身上，我烧了他，你们怎么会知道？微微，婚约我们可以重新签的呀。
对不对？重新签，不必了。微微，婚约我们可以重新签的呀，对不对？重新签，不必了。我不希望我老婆再和你们这些垃圾扯上任何关系。不准叫她老婆，你不配。我不配。那你们看看，这世上还有谁配叫微微老？不可能，这一定是假的。是真是假，你自己心里清楚。江雨薇，你怎么敢？你怎么能？就在7天前，我们就已经是合法夫妻了。今天这个婚礼不过是补办仪式，请诸位一起做个见证。看清楚，就在7天前，你们就永远失去了拥有微微的资格。现在连法人都不站在那里。 7天前，微微，我们之间就真的没有可能了吗？微微，结婚了也没关系啊，结婚了还可以离婚，我们不介意和他一起拥有你啊。对，我们不介意再多一个他，只要能在你身边，怎么样都可以。蠢货，少在这痴心妄想。既然你们如此执着，那就请你们留下来观礼。来人！我要你们亲眼看着微微如何成为我的新娘。顾凌寒，你不得好死！不，微微，微微，大哥错了，大哥马上和你结婚，好吧？微微，他根本给不了你幸福。微微，只有我们是真心爱你的呀。微微，你是认真的，不是因为赌气才嫁给我的，对吗？凌寒，既然我选择了和你结婚，就不会是一时冲动。从今往后，我江以薇只爱你一人。不准吻他！放开微微！终于只剩我们两个了，顾太太。凌寒，谢谢你，谢谢你今天为我做的一切，谢谢你在所有人都抛弃我的时候，选择了我。不是我选择了你，而是我们彼此吸引。微微，你值得这世界上最好的一切。微微，我等这一天已经很久了。墨家的最后5个亿没了。大哥，什么5个亿？为了翻身，我投资的新项目都失败了，资金被套牢，银行不能续贷，墨家的资金链断了。断了？怎么会断啊？我以为能打个翻身仗，可是现在除了宣布破产，没有第2条路。否则，我连我自己都得搭进去。破产，墨家彻底完了。
大哥，你知道吗？现在的娱乐圈，每一个公司，乃至每一个剧组，没有一个人敢用我当主演。今天我的经纪人好不容易给我争取到了一个男3号，男3号啊！我他妈可是影帝，他却让我给那些流量新人做配，我不同意，我就把合同给推了。我要解约，我就不信没人识货。不能解约啊，解约要赔很多钱的。赔就赔，我莫云锦就算饿死，也绝不低头演配角。你们那算什么？我连赔钱的资格都没有了，车队把我解约了，就因为我上次失误撞了车，手也断了。大哥二哥，真没办法了，只能卖房了吗？这房子可是爸妈一辈子的心血啊！我问了所有道上的朋友，以前称兄道弟的人，现在连电话都不接。势利眼，都是势利眼。哟，莫大少，搁这喝酒呢？欠我们虎哥的500万，该还了吧？500万，哥，你从哪儿欠了500万？怎么，你们这位好大哥没有告诉你们吗？他可是我们地下赌场的常客，输红了眼，借的钱白纸黑字，哼，还想赖账？再宽恕几天？宽恕？你当初在赌场可不是这副德行，没钱打！住手！他欠的账，我来还。给我1周时间，给我1周时间。你过气明星，好，好，1周还不清账，限你们3个1人1条腿儿。我们走。大哥，你怎么样？我真是废物！我竟然为了赚钱去赌博。哥，这钱我来想办法。哎，子浩，子浩！林寒昨晚也太厉害了，我的腰都快散架了。微微，大哥出事了，求你来救救大哥！微微，微微，求求你救大哥！现在只有你能救他了。你先起来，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你大哥他怎么了？大哥他为了弄钱翻盘，鬼迷心窍去了地下赌场，他欠了500万，500万的高利贷。那些人说还不上钱，就要卸他一条腿。赌博？500万？莫行舟为什么会去做这种事？微微，我知道我们不该来求你，我知道我们活该，我知道我们罪该万死。可是我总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他去死啊！他是我大哥啊！
对不起，为我大哥也为我自己，对不起，我先走了。站住！这钱我借。但莫子浩，这是最后一次，从今往后，你们是生是死，是富贵还是潦倒，都与我江雨薇再无瓜葛。夫人，您这就把钱给他了？嗯。夫人，这笔钱不是个小数目，更何况莫行主赌博欠债，很可能只是莫子浩的一面之词啊！我看他就是利用您的善良，假意行骗。我看这事儿还是有必要跟顾总说一声的。别，夫人，您对他们心软了，他们对您做过什么？难道您忘了吗？过往的伤害是真的，我忘不了。婚礼上的羞辱，过往的偏袒，一次次的心寒，都是真的。可是，小时候我发烧，是莫云锦背着我跑去医院。在我第一次学自行车的时候，是莫子浩一次次的给我当肉垫。在我每次受到欺负的时候，更是莫云锦站出来挡在我的身前。过往的这些好，也是真的。也正是因为有这些真的，所以现在的伤害才更疼。这500万不是我原谅了，而是我想为过往的这些好都画上一个句号。夫人，您真的是太善良了。我们顾总能娶到你这么好的妻子，真的是三生有幸。行了，别大求了，快回去吧，林安还等着我呢。子浩，怎么样？钱弄到了吗？弄到了，大哥，500万，我们可以还债了。子浩，我就知道你有办法。太好了，我们终于不用死了。对，子浩，你这个钱是从哪儿来的？是微微给我的。是微微给我的。谁？我去求了微微，这是用我们的情谊换的。你去找他了？你为什么去求他？我让你求他了吗？大哥，这是最快的办法，不然我们怎么办？等着被那些人打死吗？我宁可被打死，我宁可被他们乱刀砍死，我也绝不要他们江雨薇的施舍，这是耻辱。大哥，大哥！子浩，羞辱，施舍，大哥，到现在还有什么尊严可言吗？是我们先抛弃微微的，是我们把他逼到顾凌寒身边的。你闭嘴！要不是顾凌寒设局打压，微微也不会离开我，孟家也不会破产。这一切都是他做的，我赌博也是被他给逼的。够了！莫行舟，醒醒吧！就算没有顾凌寒，凭我们做这些混账事，
他也是回不来的，他是被我们亲手推出去的。你说什么？我说，微微没有选我们是对的，我们根本配不上他。你为了那可笑的骄傲，连命都可以不要，却不肯面对自己犯的过错，活该变成这个样子。闭嘴，大哥！这一巴掌算我欠你的，从今往后，你们的事跟我无关。子浩，你去哪儿？大哥，你这是做了什么？你子浩为了这笔钱，他付出了多少？知道吧？你竟然还打他！我做了什么？云江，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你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等子浩回来，你还是当面跟他好好道歉吧。不行，这么晚了，子浩还没有回家，电话也打不通，我得出去找他。子浩，算你们墨家有点硬种，哼！这小子为了给你们还债，跑去跑地下赛车，玩命赢了比赛，哼！钱我收到了。不过车废了，人也差点交代在身上。这医药费你们自己看着办吧。子浩，你快醒醒！你别吓二哥。对不起，都怪哥，是哥害了你啊，子浩。子浩，你放心，二哥已经出去干活了，二哥一定会治好你的。你等着我。大哥，我出去打工了，子浩就交给你照顾了，你好自为之。打工？就你赚那点钱，够给子浩买瓶好药吗？你怎么不去求江雨薇呢？他指缝里稍微漏一点，都够子浩躺1年了。莫行舟，你他妈还是不是人？你怎么还有脸踢薇薇？子浩变成这样，我们变成这样，是因为谁？都是因为你呀！我告诉你，就算我出去卖血，跪在街头乞讨，我也绝不去找薇薇。你给我听好了，你在家给我老老实实的照顾子浩。如果我发现你再去打扰薇薇的生活，我莫云锦第一个不会放过你。喂，是薇薇吗？子浩他出事了。子浩，你听得见吗？薇薇，你来了，我就知道你终究还是狠不下心。莫行舟，你就是这样当大哥的？我已经把钱给你还赌债了，为什么子浩还会弄成现在这样？夫人，莫子浩伤势严重，还是马上叫救护车送医院的好。薇薇，你说我们能回到过去该有多好啊！如果能回到订婚那天，我一定会毫不犹豫地走向你，绝不会让陆昭昭，绝不会让任何人任何事成为我们的阻碍。莫行舟，
你现在别再说这些毫无意义的话。我知道这些没有意义，可我就是忍不住在想，是我蠢，是我笨，是我把爱我救我的人推走，把一条毒蛇捧在手心。我恨的不是顾凌寒，我恨的是我自己。都是我咎由自取，现在家没了，公司没了，兄弟反目，就连子浩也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我是墨家的罪人呀！大哥，大哥，微微已经有新生活了，我们也该放下了。对不起，微微，我不是故意纠缠你的，我只想亲口告诉你，这迟来的道歉。我知道，以前都是我不好，你放心，我以后不会干涉你的生活。子浩的医药费我会想办法凑的，这是我作为大哥最后能做的事情。夫人，救护车到了。莫行者，既然你现在还能说得出这样的话，就证明你还没有完全迷失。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人总要向前看，你好自为之。怎么去墨家也不跟我说一声？他们没有做过分的事吗？他们没有。以后不许再单独见他们，要是有事也让我陪着你，或者让陈经理去处理。对不起，厉寒，我不该让你担心，还让你等我等到那么晚。微微，看着我，我们是不是夫妻？是。夫妻之间是不是不应该有隐瞒？对不起，我只是不想让你担心，所以才自己去见他们三个的。我生气的不是你隐瞒我，更多的是害怕，我怕你会再次原谅他。不会的，过去的事已经过去了，现在我心里面只有你一个人，未来也只会有你一个人。林寒，你担心的那些事都不会发生的。真的？当然是真的，因为我怀孕了。夫人，总裁已经请了营养师为您制定了孕期食谱，厨房会严格遵照执行。每天下午3点，瑜伽老师会来家里指导您做孕期的舒展运动，还有特地安排了医护人员24小时为您待命。24小时待命，林寒他也太夸张了吧！你们怎么来了？你们怎么来了？微微，我们是来告别的，还有道歉。机票我们已经订好了，去瑞士，以后我们应该也不会再回海城了。瑞士是个好地方，那边适合重新开始。妈也在那边，替我好好照顾妈。微微，我为我们之前的愚蠢、眼盲心瞎感到抱歉。我们为了陆昭昭一次又一次的欺负你、伤害你，对你造成很大的伤害。
我们之前天真的认为，不管我们怎么闹，你都不会离开我们。是我们太混蛋，太自以为是了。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我接受你们的道歉。微微，你原谅我们了吗？二哥，之前你教我读剧本的时候，说人生最大的悲剧，不是剧烈的冲突，而是人和人之间越行越远。我们之间已经走远了，我永远都不可能接受你们对我的伤害，我们也永远都回不到从前了。是我们走得太远，远到连来时的路都看不见了。我现在一切都清楚，谢谢你，微微，愿意接受我们迟来的道歉。微微，祝你和顾总以后都幸福。他为你做的，为你挡的，我们都看见了。他对你的好，我们都比不上。你们也是，到了那边，放下过去，重新开始，好好生活，就当是为我们那段一起长大的岁月画下一个完整的句号。那我们走了，保重。都结束了，过去的就让它彻底翻篇吧。过去的那个江雨薇，就让它永远留在过去。而现在，我要走向属于我和林寒的未来。